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 PJNTN 的资讯频道，我们是今日的主播，我是 Jason， 我是艾琳，请大家留心听以下的报告。第一，每周日早上10点半会有主日崇拜的聚会，欢迎大家一起出席，一起来聆听上帝的话语。你是少年人或青年人吗？又或者你的家里有少年人和青年人吗？那我们欢迎你出席我们每周六晚8点的 PJ 活动。我们有帅哥、美女和一帮年轻人，陪你疯，陪你玩。我们会一起打球，还有各种精彩好玩的节目等着你哦。喜欢烘焙的妈妈们，邀请你加入我们的幸福转角俱乐部，详情请联络安迪健。这一次你洗礼了吗？我将会在今年家庭营洗礼哦。那提醒各位有参加洗礼的人，不要忘记在8月5日会有敬礼班哦。品格才艺班摩六区活力加油站将在8月11号开课，一个人的收费是120块哦。时间是下午2点到5点半。请各位爸爸妈妈们可以开始向10报名哦。我们这一次品格的主题是热情，教导每一个孩子们，每做一样事情都要全力以赴，做到最好。其中的奥定我们将会去山上露营，千万不要错过哟。最后，大家期待的启动梦想5.0即将来临，今年的主题是刚强站立 ，I'm not ashamed。最后，我们一起来观看启动梦想5.0的宣传影片。以上是今天所有的报告，谢谢大家。